课呢是要讲课本上的第六章跟第八章。那在章节的安排上面呢，今天会讲第六章跟第八章，下礼拜呢会讲第七章跟第十一章，然后再下礼拜会讲第九章跟第十章。那这样的安排呢，待会大家在看的过程之中会了解说为什么要做这样的安排，因为我们在讲到呼吸作用跟光合作用的时候一起讲比较好，所以九十章会一起讲。那第六章跟第八章的关联性比较强，第七章跟第十一章，第七章是 membrane， 第十一章是 cell communication， 关联性比较强，所以我们在讲课的顺序上在这里会做一些调整。那今天的这堂课呢，就是要带领大家正式进入到这个 cell biology， 因为我们在前面两周，在各位开学之后的第三周跟第四周呢，我们花了两周的时间，六个小时来跟大家介绍关于生命科学里面的所有的化学的基础跟相关的知识，谈了包括水啊、聚分子、蛋白质，或者是各式各样不同的这些大的分子。那我们今天呢，就是要正式的把这些我们过去所学的一些化学的知识呢，聚集在一起，来研究一个有生命现象的一个最小的单元，叫做 cell。 那我想很多东西各位在高中也都学过，今天的内容呢，比我们过去前面上课的两次课呢要多很多，课本的内容也很多，然后各位要看的配角也多了很多，所以呢，要跟大家建议就是，如果你还没有开始看这个课本的话呢，最好要从现在开始，如果你再不看的话呢，这个考试再过四周就会到来，所以会来不及的。那这一周呢，这个课呢，因为这个我准备的这个投影片很多，而且我待会还有影片要放，所以在今天讲课过程之中呢，我不会刻意的加快速度，可是呢，我会有一些 slide 呢，我不会讲得非常清楚，我会用就是带过去的方式，所以当我把这个 slide 很快的放过去的时候呢，各位要知道说这部分呢是在我时间有限里面没办法讲到的部分，可是回去大家还是要自己看，因为里面有整理出一些跟课本或是内容有关的重点，所以我今天上课呢会有一些 slide 呢会不会讲得很清楚，然后请大家能够谅解，因为时间的关系。好，这个呢是叫做 cell theory， 就是说我们在讲细胞生物学的时候呢，一定会讲到这个三个非常重要的概念。第一个概念呢，就是说大家都知道所有的 organism 呢都是由 cell 组成， cell 是组成生物体或生命体里面呢最小的一个基本单元。那这个单元呢，基本上它的 structure 跟 function 呢是有互相关联的。我们在今天的课里面呢会非常强调，跟我们过去两次课一样呢，会把细胞里面的各种胞系还有细胞本身的结构呢跟细胞所做的事情呢做很直接的连接，所以它们彼此之间有很重要的关联性。在这个 cell theory 里面呢，细胞理论里面呢，有一个很重要的事实，就是所有的细胞呢都是从它已经存在的细胞呢在复制或者在产生出来的，生殖发生的过程呢产生出来的。换句话说，就是你身上的细胞呢是你的父母来的，你父母的细胞是你祖父母来的。那再往前推呢，就是所有世界上所有的地球上面有生命的所有细胞呢都有一个共同的祖先，就是共同最早那颗细胞。虽然我们并不了解最早那颗细胞是怎么来的，可是我们可以确定的是呢，细胞是没有办法在实验室呢就把这些聚分子凑在一起就可以形成细胞，细胞一定要从原来就有的细胞过来，所以呢就是从这个 existing cell 或者是早就存在的这颗细胞过来。所以这告诉我们说，这细胞呢是有它的这个生命呢是从前面一代延续过来的，然后再往前面推呢是从更前面一代延续过来。所以我们当我们研究细胞学的时候呢，不是只看这个细胞在当时它的这个过程，还要想到的是它如何能够复制，如何能够做很多不同的事情，将它的这个讯息呢在细胞核里面的遗传讯息呢能够很忠实的传给下一代。这些呢都是我们往后呢包括我的课或者是后接下来庄永仁老师的课呢会提到的遗传的部分。那这是细胞学的部分。好，这个一开始的图呢只是要告诉各位呢，细胞里面呢其实有很多很复杂的结构。那如果我们用染色的方法去看它的话呢，可以看出这个中间染这个蓝色的呢就是染细胞核的部分，旁边绿色的部分呢是染这个 cytoskeleton， 就是细胞骨架里面的微丝，就是 microfilament。 那红色部分是染微管，就是 microtubule。那我们在后面会介绍微管跟微丝呢是构成细胞的骨干，还有 intermediate filament 等等这些不同的 cytoskeleton 呢，它们扮演的功能呢就是当然除了维持细胞的形状之外呢，还扮演了很多其他的功能。那这里面只是要告诉我们说呢，细胞里面有很多不同的这些
所谓的 component 的那些组成的要件。那这些组成的要件呢，加总在一起之后呢，可以做很多事情，是个别单独的这些元素或这些要件呢是无法做到的事情。好，那首先一开始呢，我就要跟大家讲说，我们一般来说细胞呢是我们肉眼无法看到的。那细胞为什么肉眼无法看到呢？是因为细胞很小。那细胞有多小呢？是我们今天这个第一节课的前面半段呢，我们要探讨的问题，就是细胞很小，那细胞到底有多小？那细胞那么小的话呢，要怎么去研究它？所以 biologist 就是各位要怎么去研究细胞呢？通常我们有发展出各式各样不同的工具，但是在细胞学里面呢，最常用的研究细胞 structure 或是形态的一个工具呢，就是 microscope， 就是显微镜。研究它的功能呢，就是它的生化功能呢，就是 biochemistry。 所以我们今天要介绍两个非常重要的研究细胞的方法，一个是显微镜，另外一个是用离心机的方法去分离细胞，做进一步生化实验的一种工具。我首先在这边讲，就是因为呢，各位在大二的时候呢，大二下学期呢会开始修分子与细胞生物学一二三的第一部分。那我本身呢，就是负责上这一部分的这一段，就是要上显微镜的部分跟细胞骨架的部分。所以我今天在讲显微镜的部分呢，我不会讲的非常多，虽然我觉得非常重要，但是呢，因为时间的关系，所以我只会以课本的方式跟大家稍微介绍一下显微镜有哪些很特殊的地方呢，它有哪些很特别的地方是大家要注意的。可是呢，我不会讲它详细的原理，因为这些呢，各位在大二呢，在细胞生物学的课里面呢，都会再上到。所以我们在这边呢，只要了解显微镜呢，提供了研究细胞学它上面的一些方法就可以了。OK， 那我们在一般学显微镜的时候呢，最常用的，各位在国中或是高中开始使用的，通常都是叫做 light microscope， 就是所谓的光学显微镜。那当然，光学显微镜的另外一个显微镜呢，就是电子显微镜，我们待会会探讨到。那光学显微镜呢，当然是用 visible light 呢来作为这个光源的一种放大的这种影像的一种设备。当我们在探讨显微镜的时候呢，或是我们探讨这个放大的这个过程的时候呢，我们通常要注意三件事情。你可以想想看说，今天如果你要买一台显微镜，你要注意哪三件事情？你想知道哪三件事情？第一个是 magnification， 也就是放大倍率。换句话说，你想要知道我的显微镜呢能够放大10倍、20倍、100倍还是1000倍，这个是指你能够放大跟实际 size 之间的倍率，这个我想大家都很了解。第二个也是非常重要的是 resolution， 也就是说你能够达到的解析度或解析能力。意思是说呢，今天这个显微镜呢，它可以放大很多倍，可是呢它出来的影像很模糊，这也不是你想要的。所以你希望能够是放大到你要的倍率，而且呢这个解析度是很高的。这两个之间的距离呢，就是两点之间的距离呢，可以被清楚的 distinguish， 就是 distinguishable 的 point。 如果可以做到这样的话呢，就表示它是有高的这个解析度。这两个是大家比较容易想到的。第三个呢是很重要但是容易被忽略的，叫做 contrast。 contrast 是什么呢？中文叫做对比。对比的意思就是明暗的差别。所以当你要看到一个东西的时候呢，你希望看到的是明暗差别很大。就如同你去买一个电脑的萤幕 LCD 的萤幕，你希望是买高对比的萤幕。为什么高对比呢？因为高对比看起来比较清楚。所以当你说看起来比较清楚的时候呢，其实你要考虑显微镜有三个要素，一个是放大倍率，一个是解析度，另外一个就是 contrast。 那我们待会就要讲到说，在过去三四十年来显微镜的重要 的一些眼镜呢，都是在调整这个 contrast， 让我们能够很有效率的看到我们要看到的东西。这个 scale 呢是非常重要，但是各位在高中课本都有看过。这个 scale 就是告诉我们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 biological scale 的概念。换句话说，就是当你没有使用到显微镜的时候，或没有任何使用放大倍率的工具的时候呢，你的 unaided eye 就是 naked eye， 就是你的肉眼可以看到的是多少呢？一般来说呢，你可以看这个 scale 呢，大概是200 micron 左右。200 micron 是多少呢？是 0.2 millimeter。 如果各位有带尺，你可以知道你的尺上面呢有1公分、2公分、3公分，在公分与公分之间呢有切成十格，这个叫做 millimeter。 所以 0.2 millimeter 就是每一个 millimeter 里面呢，你可以看到其中的1/5，这个是最小的距离你可以看到，再小你就看不到了。所以这是我们肉眼的极限。所以在肉眼极限的这个范围之内，你可以看到的是什么呢？你可以看到个体细胞呢，如果是 axon 的话呢，是这个轴突是很长的，或者是一些特殊的细胞呢，它的卵啊，比如说 chick egg 啊，或 frog egg， 你或许可以肉眼就可以看到。但是一般细胞呢，它是多大呢？它大约就在100 micron 以下。
typically 一个动物细胞呢，大概是二三十个 micron 左右。换句话说，它是在我们的肉眼可以看到的200 micron 以下。所以我们平常呢，如果你没有显微镜的话呢，是无法看到细胞的。这个是指真核生物的细胞。那原核生物的细胞呢，就在更小，所以通常呢就会更难看到。不过一般这个显微镜的这个极限呢，大约光学显微镜极限呢，大约是在200 nanometer 左右，也就是0.2 micron。所以刚才我们说大概是差了这个1000倍左右，我们人可以看到的是200 micron， 那这个光学显微镜可以看到的是200 nano 左右，那电子显微镜当然可以看到更小，那它可以看到大概是0.2 nano 左右，所以这个彼此之间呢大概是差了1000倍，再差1000倍，所以呢就告诉我们说，透过光学显微镜你可以看到的是一般哺乳动物或者是植物的细胞，还有一些比较大的胞器，像是 mitochondria 我们待会会提到，或者是叶绿体这种大型的胞器可以被看到，但是再小一点呢，到了像 ribosome 核糖体或是一些比较小的胞器呢，那只有在电子显微镜下才能看到。所以这一张图呢，不仅仅是要告诉各位，显微镜包括光学显微镜跟电子显微镜的极限，也要告诉各位我们在正常的情形之下，没有显微镜的帮助之下，我们肉眼所可以看到的极限。更重要是这个东西是一个很重要的 scale， 就是说我们在生物的世界里面呢，在细胞学的世界里面，我们谈到的都是这个 micron level 的 scale。那在更微小的世界里面呢，包括病毒啊，还有一些小的胞器呢，则是在几个 nano 的范围，就是所谓的奈米的等级的这个 scale。好，那我们现在讲的就是显微镜呢可以放大。那我们一般来讲，显微镜可以放大多少呢？通常来讲，最高呢是放大到1000倍左右，再大就没有办法了。所以就是为什么说，当我们说我们的肉眼可以看到200 micron 的时候呢，它的1000倍呢就是0.2 就是200 nanometer。那另外呢，就是我们刚刚讲说，在显微镜下呢，一般的这个 organelle 呢，它如果是非常非常小的话呢，除非是像 mitochondria 这种比较大型的胞器的话，一般的胞器呢是没有办法在光学显微镜下看到，你必须使用电子显微镜才能够观察到。那我们现在呢，就用课本的图来跟大家稍微讲一下。我刚刚讲说不会花太多时间，但是我还是要跟大家稍微讲一下。各位所熟悉的光学显微镜呢，很可能是现在看到这两张。第一张呢叫做 bright field， 就是光学显微镜里面直接穿透 specimen， 你把你的要看的组织切得非常薄，然后呢光透过去看。当你在看的时候呢，其实你可以看到一个模糊的影像，但是这个时候呢，你的 contrast 就我刚刚讲对比度很差。这时候呢，你可以看起来好像这里是细胞核，但是详细结构看不清楚，但是各位一定有经验，当你染色之后呢，你的染色呢就可以让你看得比较清楚，至少你知道这里是细胞核，这边是细胞质的其他东西，这边是细胞膜。为什么会这样子呢？就是因为当你染色之后呢，你 increase contrast， 你把对比度增高，所以染色的目的是为了什么呢？是为了增加对比度。这个是我们各位可能以前常常使用到的一种方式。那接下来我要介绍两个技术呢，是非常重要，但是我不会详细讲它的原理，但是我可以告诉各位它的一个最重要的进步呢，就是当我们要观察一个活的细胞的时候呢，我们经常呢会遭遇到一个问题，因为前面刚才那种方式呢，是你必须要把细胞给固定之后再染色才能够看。可是如果你今天要观察一个活细胞，比如说你要养细胞做 cell culture， 那你不想要把细胞给 kill 掉，不想要把细胞给杀死，那你又想要看到它的高对比度，这时候怎么办呢？你就可以利用一种光本身呢，在通过不同介质的时候呢，它的折射系数不同，以及呢它的这个光走的路径过程之中呢，它的 phase 就是光有波动的性质里面的这个相位呢造成的差别呢，把它转换成明暗差，你可以看到细胞的这个结构。所以在这个情况之下呢，这个 DIC 也是一样，就是你可以不要去把细胞给 kill 掉，在活的细胞状态之下呢，可以增加它的对比度。这个是 phase contrast 跟 DIC， 就是 Nomaski 这种两种显微镜的技术，它最大的好处呢，就是可以增加对比度，而不用把细胞给固定kill 掉的这个过程。那 fluorescence 的这个就是荧光显微镜的方式呢，是透过了各种不同的荧光的 marker、荧光的 label 呢，将细胞里面的一些很重要的一些胞器或是一些重要的细胞骨干加以染色，比如我们刚才在开头前面看到的这个微管跟微丝的染色，这里也是微管跟微丝的染色呢，可以看到细胞的结构。这是荧光显微镜，也是在现代生物学里面非常常用的一种技术。第最后一个技术呢，第六个技术呢，叫做 confocal microscopy。
Confocal 呢，中文叫做共二焦显微镜。我们院里面好几台这种显微镜，这种显微镜的好处呢，就是跟传统的荧光显微镜不一样的是，它有比较好的这个聚焦平面，所以呢，它可以让这个你要的荧光呢非常清楚的呈现出来，你不要收的这个在它的 focus plane 上下的这些荧光呢，很有效的去除掉，所以你看到影像呢会比较清晰。那这就是我刚刚讲的解析度的问题 ，resolution。这两个影像呢有一样的 contrast， 都对比度都很高，可是它的解析度呢远小于它，所以我们就喜欢这种比较高解析度的影像。这是 confocal 的这个方式呢，可以让我们更进一步的把原本这个荧光显微镜所不能够呈现的清晰影像呢，经由 confocal 的技术呢，能够变得更为清晰。当然，你的解析度提高了，对比度提高了，你所看到的东西呢就会更清楚。那详细的原理呢，就请就是容我保留到各位二年级下学期的时候呢，我会做更进一步的详细的讲解。好，刚才讲的是光学显微镜，那接下来我们要介绍的是电子显微镜。那各位也都知道，电子显微镜当然是用电子束，就是 electron 呢，来当作是光源。跟光学显微镜不同的地方是，我们用可见光跟用电子束呢，最大不同的地方就是可见光呢，它的波长比较长，波长比较长呢，能量就比较低，所以呢，它的这个可以呢，你解析的大小呢，就是比较大的物体才能看得见。但是如果你今天用的是一个波长比较短的一个光束，一个电子束的话，那它就比较容易跟小分子的小的体积的这个物体呢产生 interaction。那这样子的话呢，就比较容易看到比较微小的结构。所以这是电子显微镜呢，它使用高能量、短波长这样子一个光源呢，有别于传统的这个光学显微镜最大的不同呢，就是它利用了电子呢，可以提供了我们更高的解析度。那在电子显微镜里面呢，大家也都知道可以分成两种形式，一种叫做 scanning electron microscope， 就是 SEM， 它主要呢是从表面的电子呢去建立出一个 3D 的结构，所以你可以看到表面的这个物体的特性。另外一个呢是常常用来研究内部结构、微结构的这种显微镜呢，叫做 transmission electron microscope， 就是 TEM。 那它的做法呢跟刚才我们讲到的光学显微镜非常相似，它只是把光源呢从可见光变成是电子束，这电子束也需要穿透这个 specimen。 好，那这个就是我们一般呢使用到电子显微镜所看到的这个情形。各位看到这张图呢是各位的气管里面不是，这个是 rabbit， 这是动物的气管里面呢的这个 trachea 里面的这个纤毛，这个纤毛在摆动的时候呢，你可以从这个SEM 的照片里面可以看到它立体的结构。如果你是做 TEM 做切片的话呢，你可以看到这微结构里面的一些非常 detail 的这些微结构都可以看得清楚。如果各位呢对这个有概念的话，就知道说这个 cilia 就是纤毛里面呢，它是由微管所构成，也就是所谓的9+2的结构。所以如果你仔细看里面的话呢，它有这个9个黑点在旁边，2个黑点在中间。这其实就是告诉我们说，这个纤毛里面它所排列的方式呢，就是一个 microtubule 的这种9+2的这种 structure。所以告诉我们说呢，透过 TEM 呢，我们可以看到非常非常微小的结构。这些结构呢，是我们在光学显微镜呢没办法看到的过程。好，很快的呢，跟大家介绍完这个光学显微镜跟电子显微镜用来作为结构性的观察之后呢，我们要来讲生化的部分。也就是说，今天呢，如果你要研究一个细胞里面的结构，你当然可以用显微镜去看里面的结构。可是如果你想要问说 mitochondria 它的功能是什么，或是 lysosome 它的功能是什么，或是 cytoskeleton 它的功能是什么，你必须要有办法能够分离出来。换句话说，你要能够把 microtubule 跟这个 ribosome for example 核糖体跟粒线体你要分开，它们都在细胞里面，你要怎么分开来呢？那科学家们，尤其是生化学家们，就想出了一种方法，叫做 cell fractionation。 cell fractionation 的意思就是说把细胞分离或分开的意思。那用的方式呢，当然是用 centrifuge， 就是所谓的离心机。那前面再加上一个 ultra centrifuge 呢，意思就表示是超高速离心机，所以它转的速度可以很快，可以进行呢一种叫做 differential 的 fractionation 的方式。我们用下面这张图来跟大家介绍什么样的叫做differential 的 centrifugation。 它原理其实很简单，就是当你收集到一个组织，不管是肌肉组织、神经组织，或者是内脏各种不同的组织，你要用这个一般的这个像类似果汁机，但是呢是比较小的这种结构呢，做 homogenization 的过程，就是把它打碎。你要把细胞呢把它打碎，打碎之后呢，你可以呢用离心的方式把它转
如果你做的方式是用所谓的 differential centrifugation， differential 意思就是依序的这个做离心的话呢，从最小的转速开始，1000 g， 这个 g 呢就是 gravity， 就是地心引力的这个单位。那如果你做1000 g 呢，做10分钟之后呢，你所沉淀下来的这个 supernatant 就是上氢液呢，跟 pellet 就是这个沉淀在下面的这个物质呢， pellet 里面呢会有 nuclei 跟 cell debris。 nuclei 呢是比较重的物质，所以它这个离心呢就是根据它的大小还有重量去做 fractionation。 所以越重的东西跟越大的东西呢，越会在比较低的转速给转出来。所以呢，在这边呢，你所收集到的这个 pellet 里面呢，就是比较多 nuclei。如果你再用20000 g 的去转20分钟的时候，这个 pellet 里面呢，就会有 mitochondria， 还有一些其他像是植物里面的这个叶绿体。如果你再去转30000 g 60分钟之后呢，你就会转出像 microsome 啊，或是其他的一些 plasma membrane 的一些结构物质。如果你再用一个最高转速呢，到了150000 g 的这个方式去转3个小时呢，你最后转下来的话就会有 ribosome， 因为 ribosome 是非常小又非常轻的物质，所以它必须要用极高的转速才能够转下来。所以透过这种依序离心的方式呢，你就可以分离出细胞的不同结构，细胞核 mitochondria、microsome 或者是 ribosome， 那你就可以依序呢对这些不同的这些组成成分呢做它的生化研究。如果你要研究说在 mitochondria 里面有哪一些 enzyme 的话呢，你从这里面去分析，你就可以分离出你要的这些 enzyme。 所以这个提供了我们一个方法去研究细胞里面的每一个 component 呢，可以单独的分离出来研究。所以这是我们在做生化学上面呢非常重要的研究工具，就是离心机。所以各位去我们的细管走一圈，可以发现呢有好多很好多台离心机，几乎每个实验室都会大大小小离心机有很多种，就为的目的呢就是要做分离这件事情。所以它也是我们研究细胞学里面非常重要一个工具，就是我刚刚讲说显微镜是一个重要的观察工具，离心机呢是一个重要的分离工具，它可以让我们分离细胞的 component 来做进一步的研究。好，那我们刚才前面呢是跟大家讲说这个研究细胞的一些方法跟工具，接下来我们就要来进入它的这个内部的世界，看看说这细胞里面有哪些组成分子，有哪些胞器。那基本上呢，在讲这之前呢，我们要先讲一个大家都非常清楚的，就是细胞可以分成两种形态，一种形态是 prokaryotic cell， 另外一种是 eukaryotic cell。 prokaryotic cell 就是原核生物，那 eukaryotic 就是真核生物。那大家也都知道说，在我们所谓的生命的这个三个 domain 里面，三个域里面呢，三个界里面呢，三域五界，所以是三个域里面呢，有 bacteria 跟 archaea 呢，他们是属于 prokaryotic cell。那这个 POTUS 啊、fungi、animal、plant cell 等等呢，就则是属于 eukaryotic cell。至于详细的内容呢，会在26章跟27章，在下学期的时候呢，由李嘉伟老师呢跟大家做进一步的介绍。我们在这边不是要跟大家讲生命的这个生命树或者是分类，我们只是要跟大家介绍这些呢 ，bacteria 跟 archaea 呢是属于原核生物。那这个其他的一些真核生物呢，包括了这些 fungi、animal 跟 plants 等等。那在我们讲到这个 prokaryotic 跟 eukaryotic cell 的比较的时候呢，我们把几个最重要的东西拿出来看一下，就知道说原核生物跟真核生物有哪些最主要的不同。第一个呢，他们都有 plasma membrane， 他们都有细胞膜来包围住，因为任何一个细胞呢，它必须要跟它的外在环境有所隔离，才能够隔离出一个它独特的一个内部的空间。那再来就是说呢，所有的细胞里面呢，都有所谓的细胞里面的半流动性的物质，称为 cytosol， 就是细胞质的部分。再来就是 chromosome 是因为它是 carry gene， 所以所有的生物呢，它只要能够所有的细胞呢，它能够称为一个活的细胞呢，它必须要有 chromosome。 这 chromosome 上面呢，当然是 DNA 用来 carry gene， 那这样子啊，才能够让它就像我说的，一个细胞呢是从它原来就有的细胞再发展出来，所以是 from earlier gene earlier cell 或是 existing cell。 所以 chromosome 呢是 carry 这个 gene 的很重要物质。最重要再来就是另外一个物质叫 ribosomeRibosome 大家都知道是核糖体，用来合成蛋白质的。所以任何一个细胞呢，不管是细菌也好，或者是真核生物也好，它都必须要合成蛋白质。所以无论如何，它一定要有 ribosome。所以这些特性呢，是几乎所有的细胞，不管它是 prokaryotic cell 或是 eukaryotic cell， 都要有的所谓的 basic features。好，那但是呢，prokaryotic cell 跟 eukaryotic cell 还是有一些不同的。它最大的不同呢，第一点就是它没有 nucleus， 它没有细胞核，没有细胞核去把一些染色体啊，一些遗传物质包裹在细胞的一个特别的区域。那另外呢，就是它的 DNA 呢是 unbounded region 呢 called nucleoid， 所以它有一个
自己的这个区域呢，我们不称为细胞核，但称为 nucleolar 的地方。这个地方呢是它的 DNA 所在的位置。然后另外呢，就是更特别的是，更重要的是，它没有 membrane bound organelle， 换句话说，它没有 mitochondria， 它没有这个lysosome， 没有 peroxisome 这些很重要的这些有膜的胞器，它是没有膜的胞器在里面。那 cytoplasma 里面呢，基本上呢就是被这个 plasma membrane 包围，所以它的结构呢是比较简单的，跟 eukaryotic cell 来说是不一样的。我们今天这一章呢，最主要呢是要 focus 在这个 eukaryotic cell， 所以我们在这边呢不会特别去讲 prokaryotic cell， 除了这张图跟大家说明一下说，以一个典型的这个杆状的细菌为例呢，它的这些重要的这些细胞里面的物质是什么，还有它所分布的位置。所以这张图只是给大家一个 overview prokaryotic cell， 不过我们真正要讲的呢是要讲在这一章里面要跟大家强调的是 eukaryotic cell。 所以 eukaryotic cell 呢有几个特色，第一个特色呢是它的 DNA 呢是在 nucleus 里面，这大家都知道，而且呢这个是有这个膜的这个 nuclear envelope 把它包围住，而且呢它所有的这个 organelle 就是它的这些胞器呢，不管是 lysosome 也好 mitochondria 也好，它都是有膜的这个方式把它包围在一起来，所以它在细胞里面呢有各自形成不同的 compartment， 各自不同的这些胞器在膜状的包围的情况之下呢，做出各式各样不同的功能。所以这是真核生物呢跟原核生物很大的不一样的地方。那另外就是真核生物通常也是比较大一点的，它的尺寸呢通常是原核生物的十倍大左右，所以一般的原核生物我们说它是一个 nanometer， 那真核生物就是十个 nanometer， 大约是这样的一个 scale。 那我们待会就要讲到说，为什么真核生物可以比较大，原核生物没办法像真核生物那么大，它的原因是什么呢？那原因有很多原因啊，但是我们在讲这个过程之中呢，我们先来看这个 plasma membrane。因为我们在第七章，也就是下礼拜的时候呢，我们会有专章来讨论这个 plasma membrane， 也就是细胞膜这种 lipid bilayer 的这个结构，因为它关系的生命里面很多的这些细胞的这些活动里面很重要的因素，所以课本上呢有专门一章来讨论 plasma membrane， 所以我们在这边呢就不多讲，我们只介绍说它是一个 selective 的 barrier， 可以让外面的物质呢进出，包括了氧气的进出、营养的进出跟废物的排泄，所以 plasma membrane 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 barrier。 那它的结构呢我们在后面的章节呢会有进一步的介绍。那这张图呢，因为我们说我们在第七章的时候会特别讲，所以我们也是不跟大家做特别详尽的介绍，除了跟大家说明它是一个 lipid bilayer， 中间有很多的蛋白质啊，还有一些糖类镶嵌在其中之外。那我们在接下来要讲说，我刚才提的一个问题就是说，为什么动物细胞或植物细胞这些真核生物细胞可以比原核生物像细菌啊这些细胞来的大呢，或十倍大呢？原因是因为呢它有一些很特殊的膜状包器，可以让这些细胞呢 compartmentalize， 让这些不同的包器做些事情，但是它还是有极限，一个细胞呢还是没有办法让我们肉眼看到，换句话说不能够大于200 micron 让我们的肉眼可以看到。那是为什么呢？是因为任何一个细胞呢它都必须要进行细胞里面的一些代谢作用，这就是我们第八章在第三节课第二节课第三节要讲到的 cellular 的这个 metabolism。 这个 metabolism 呢的这些物质的进出，包括氧气的进入营养的进入，或者是废弃物的排泄呢，限制了这个细胞的大小。那有一件事情是非常重要的，叫做 surface area to volume ratio， 就是面积对体积的比是很重要。因为面积越大的话呢，可以有交换的地方越多，面积越小的话呢就不行。所以可是因为呢我们都知道说，当你增加体积的时候呢，体积是以三次方增加，可是面积却以二次方增加，所以当你 cell 的 size 越来越大越来越大之后呢，你的面积呢增加的没有足够快到体积的增加速度，所以你的面积对体积比呢就会一直减小，减小到后来的结果呢就让这个交换速率呢，或是 cell metabolism 所需要的这些运输呢变得没有办法执行。所以这是为什么一个细胞不可能超过我们讲的二三十 micron， 最多不会超过四五十 micron 的原因，就是因为太大的时候呢会产生一些问题。这一张图呢各位可以自己回去了解一下看一下就知道说，当你把体积变大的时候呢，如果你的面积没有跟着变大的时候呢，你所发现的这个面积对体积比呢是显然小于一个有
同样的体积呢，但是有很多面积的这样的一个立方体的这个结构，所以这告诉我们说，面积对体积比呢，是决定了一个细胞不能够太大的原因，因为它需要有足够的地方可以做足够的表面积做这些物质的交换跟运输，所以呢，这些是限制了这个细胞不能够太大的原因其中之一，但是这个是非常重要的一个因素之一。在这节课呢，我想要做两件事情呢，就是除了我刚才前面讲说要介绍一下这颗细胞之外呢，我要提供两个影片呢，让大家来看一下这个细胞里面的这个结构。换句话说呢，这个影片呢，给大家一个 tour to animal cell 跟 tour to the plant cell 这两个影片呢，一个影片呢是4分半钟，另外一个影片是1分半钟，是这个教科书 Chemical Biology 所提供的影片。这影片呢，当然是讲英文的，所以各位要专心听。不过呢，不管你的英文好或不好，听得懂听不懂，你从影片当中呢，你要去看的是你过去在高中所学到这些胞系，不管你曾经学过 cytoskeleton， 曾经学过立线体，曾经学过核糖体，这时候呢，你要把它放在一起去想说，整个细胞要一起运作的时候呢，这些不同的我刚刚讲的核糖体、叶绿体、立线体等等呢，它分别在做什么事情，还有它的整个大小呢，跟它整个细胞里面之间的变化是什么样子。所以我们接下来就来观赏这两个影片，然后之后呢，我会就影片的内容呢再做进一步的说明，希望能够帮助大家呢，应该说复习各位对细胞的了解，因为我相信各位在国中跟高中对细胞应该是了解的非常透彻才对。但是呢，今天这个影片呢是希望帮助大家把过去所学的知识呢融合在一起，变成是一个有概念性的一个整体的知识。好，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第一个是这个 animal cell 的 tour。Even if you're just studying, a lot of work is going on in your cells. Let's zoom down and check it out. We've arrived in the space between two cells.A sticky coat called the extracellular matrix holds the cells together. Each cell is surrounded by a flexible plasma membrane with an incredible number of projections, docking stations, and channels. Let's dive into one of these channels to enter a cell. Whoa, look at this place. These girders and cables make up the cytoskeleton, the structural framework of the cell.They also serve as tracks for transporting cargo from one place to another. All this activity in the cell requires energy in the form of ATP molecules, which are made here in the mitochondrion. Notice the outer membrane and the inner membrane with its numerous infoldings. Many of the molecules involved in making ATP are built into the inner membrane.All those folds increase the inner surface area, enabling more ATP to be made. Moving towards the nucleus, we pass by layers of internal membranes. The nucleus is enclosed by a double membrane called the nuclear envelope. Let's enter the nucleus through a pore. The nucleus houses the genetic material of the cell, DNA.Which carries the blueprints for making the cell's proteins. Almost 2 meters of DNA is crammed inside the nucleus. How does it all fit? The DNA is wrapped around proteins like thread wrapped around spools. Look, this section of the DNA has unwound, and a different protein has attached to the DNA. DNA is being used as a template to make mRNA.mRNA molecules travel from the nucleus to the cytoplasm, carrying the instructions for making specific proteins. In the cytoplasm, a ribosome clamps onto a strand of mRNA. The ribosome ratchets along the mRNA, building a new protein. Some proteins stay in the cytoplasm. Others, like this one, are processed in special compartments within the cell.Protein processing and certain other metabolic activities occur in the endomembrane system, the cell's network of internal membranes. The endoplasmic reticulum, or ER, is part of the endomembrane system.
There are two types of ER, rough and smooth. Rough ER is covered with ribosomes. Smooth ER lacks ribosomes. Lipids are made in the smooth ER. Let's go inside the rough ER. Note that you can still see the ribosome on the outside surface. The ribosome is manufacturing a new protein, which continues to grow inside the ER. Completed proteins move to the edge of the rough ER and depart in a vesicle that buds off from the ER membrane. Some vesicles fuse with the Golgi apparatus, another component of the endomembrane system. In the Golgi, proteins undergo further processing. Finished proteins are then packaged in vesicles that pinch off from the Golgi and are transported along cytoskeleton tracks. Some vesicles bind with the plasma membrane, secreting their contents outside the cell. Other vesicles, called lysosomes, contain digestive enzymes. Here, a lysosome fuses with a worn-out mitochondrion and breaks it down. Each of the trillions of cells in your body is a dynamo of activity, requiring millions of ATPs every minute. But most people are unaware of all this activity in their cells. Okay, 我希望你aware 要睡着了。 在这个课里面呢，我今天放这个录影，这个影片呢，在这个教学的网站上面有，各位可以 download 下去看。如果你这一次听没有听懂的话，你可以回去呢，再把它播放一次，可以来看。然后在里面呢，同时也附有这个 slide show， 就是说呢，这个我接下来要稍微跟大家讲一下，就是在这里面呢，它会截取部分的片段做说明。在这个 slide show 里面呢，它也有这个下面有这个英文的说明，所以如果是你没有听懂他在讲什么的话呢，它下面也有 translation， 也有这个 transcript 可以看，也有这个翻译的这个部分可以看。那在这里面呢，我要只要讲几个部分，因为我想大部分都同学都可以，就算你没有完全听懂，你也可以从这个图片或影片当中大概了解他所要讲的意思。那有一些部分呢，是我怕各位可能会 miss 部分，所以我在这边呢利用这个他所附的这个 slide 呢，我们再做一些进一步的说明。首先呢，是他从这个 skin cell 为例跟大家说明。事实上，全身上下每个地方呢都是细胞，任何的细胞呢进去看呢都是非常非常相似的结构。当然，不同的细胞做不同的事情，可是呢，细胞该有的一些基本的 structure 呢都是一样的。所以如果我们从 skin cell 下去看的话呢，我们细胞呢最先接触到的地方呢当然是 membrane。那 membrane 与 membrane 之间呢，就是我们最后在这一章的后面第六至七节的地方要谈到的 extracellular matrix， 叫做 ECM 的地方，里面呢有很多很多不同的这些蛋白质或一些糖类作为这个骨架，或者是呢作为细胞细胞之间的联系。这其实是一个非常有趣的领域，我们在待会谈到的时候会做进一步的说明。那 cytoskeleton 就是我刚才一直在讲到说细胞的骨架，细胞骨架呢其实呢有很多不同的成分所构成，大家所熟悉的微管 microtubule。维丝就是 microfilament， 还有一个就是 intermediate filament IF 的部分呢，就是构成了这个很复杂的这些架构。这些架构呢，当然是支撑了细胞的形状，但同时它也提供了细胞的轨道，让很多的 vesicle 液泡能够运输。我们待会会看到其中一些过程。Mitochondria 呢，是我们在今天呢会稍微介绍，但是我们真正会详细的讲呢，是在第九章的时候讲到细胞的呼吸作用的时候，我们会特别来讲在。Mitochondria 是如何进行这个 ATP 的这个制造，但是呢，我们在第八章，就是今天的这个下一章呢，要介绍的这个代谢过程之后呢，我们会强调 ATP 到底是如何作用，或者是产生能够 carry 这个能量，让细胞能够进行各式各样的代谢作用。这个是 nucleus 跟 ribosome， 这个呢是非常好的一部分，可以大家可以 imagine 想象一下说，进入到细胞核里面之后呢，细胞核里面呢有 chromatin， 有 chromosome。它是由蛋白质呢跟 DNA 所构成。如果你把 DNA 打开来的话呢，这个就是 RNA polymerase， 就我上礼拜讲说 RNA polymerase 是一个非常重要的 enzyme， 用来形成根据这个 DNA 的 template 来合成 RNA， 合成的 RNA 叫做 mRNA。 那这个部分呢，它利用这个 enzyme 就是所谓的这个 protein 呢就是 RNA polymerase。
那之后做出来的 mRNA 呢，它会利用这个 nuclear pole 从这个核孔呢会离开，离开之后呢，这 mRNA 呢就会进入到 cytoplasm 里面，在 cytoplasm 里面呢，有一些会跟这个 ribosome， 各位可以看到这个结构呢，就是一个有两个 subunit 所构成的 ribosome。ribosome 是在细胞核内合成的，然后到细胞质里面呢组合成一个有功能的 ribosome。核糖体呢会将这个 messenger RNA 所提供的这个遗传资讯呢，把它合成为蛋白质，那蛋白就是这个紫色的部分。那合成之后呢，要进入进一步的修饰。在这里面呢，是介绍在这个 ER 里面的这个修饰，所以这个是看到的是在 ER 的内侧跟外侧。那在这接下来的图里面呢，要介绍叫做 endomembrane system， 这些是我们待会的这个课程里面也会谈到，就所谓的内膜系统。内膜系统呢，从细胞核的核膜开始，经过 ER 到 Golgi， 然后再到其他的这些 lysosome， 还有到plasma membrane， 都是构成一个连续性的或者是有关联性的一个膜的系统。那里面呢，当然有所谓 smooth ER 跟 rough ER， 大家都知道 rough ER 上面就是有核糖体，那 smooth ER 上面是没有核糖体的。那在这里面呢，可以合成蛋白质，在核糖体上面呢，可以形成这些紫色的蛋白质。那蛋白质形成之后呢，它通常呢会有这些 vesicle， 就所谓的液泡所包围。那这些一点一点紫色的部分呢，就是新合成的蛋白质。通常蛋白质呢要透过我们说这个 cytoskeleton， 这是 microtubule， 那这个液泡呢会透过这个microtubule， 就像在火车上的轨，在铁轨上的这个火车一样呢，在这个轨道上行走，从一个区域呢运送到另外一个区域，在这里就是从 ER 呢运动到 Golgi， 那在 Golgi 里面呢经过进一步的修饰之后呢，才会往外传送。那这里面就告诉我们，在 Golgi apparatus 里面呢做的一些修饰工作之后呢，再利用这个所谓的细胞骨架或者是 microtubule microfilament 呢做运输的动作，将这些液泡呢修饰过的 protein 呢送往细胞其他地方或细胞外。那这个呢是告诉各位，如果是送到细胞外的话呢，它就会从 plasma membrane 做所谓的 exocytosis 或者是一些 budding 的动作，让这些透过液泡的方式将原本液泡里面的这些新合成蛋白质 release 出去。举例来说，就是像我们的胰脏细胞里面的 beta 细胞 release 胰岛素呢，就在细胞里面制造伊索林，伊索林是一种蛋白质，制造完之后呢会从细胞膜呢 release 出去，形成我们身体里面所需要的胰岛素。那在细胞里面呢还有一种就是 digestive 的这些 compartment， 像 lysosome 溶酶体呢里面有很多的 digestive enzyme， 可以将这些就是废弃或者是说已经没有功能的这些 mitochondria 粒线体呢进行分解，分解之后呢，这些小分子物质呢可以再重新被利用，作为合成新的 mitochondria 之用。那这个就是它所在这过程当中呢都需要有一些 ATP 的协助。我们在第八章会来讨论说 ATP 到底是如何帮助这细胞呢进行这些不同代谢啊或是运输这些不同的功能。好，这个是动物的部分。那植物的部分呢我们也来看一下，因为那个影片其实很短，所以呢我们可以花一点点时间来看就可以了。它主要是要比较这个植物跟动物之间的差别，植物细胞跟动物细胞之间的差别，只有一分半钟的这个影片。 Both animals and plants are made up of cells. Their cells have many features in common.But there are a few significant differences. Let's look inside a leaf to take a closer look at a plant cell. First, we encounter a protective cell wall outside the plasma membrane. The cell wall is made from strong cellulose fibrils. Once inside the plant cell, we see the large central vacuole, which regulates the composition of the cytoplasm,creates the internal pressure that is characteristic of plant cells, and stores various compounds produced by the cell. Plants make their own food by photosynthesis in chloroplasts. Light passes through the two membranes of the chloroplast and strikes these green discs, where light energy is converted to chemical energy. The sugar molecules produced by photosynthesis.Can be made into other molecules or broken down for energy. All plant cells have mitochondria, just like animal cells do. Sugars produced by photosynthesis are broken down and converted to ATP in mitochondria. Most organelles, like mitochondria, are found in both plant cells and animal cells. So the next time you pass by a plant, remember that we have more in common than meets the eye.
所以呢，植物细胞跟我们动物细胞其实有非常非常多的相似，只是它有少数地方是跟我们不一样的。那我们要注意的是说，我们要看到，等一下。那这个呢，影片呢，同样也有 slide 可以介绍，但是因为时间的关系，那因为刚才跟动物细胞的这个相似度很高，所以呢，我就不在这边多花时间跟大家介绍。如果各位有兴趣，你想要了解里面的内容，或者是你觉得这个有些刚才英文听不懂的地方呢，你也可以去看他所提供的这 slide。所以这两个部分呢，包括影片跟 slide show 的部分呢，都在教学网站上面，各位可以 download 自己去看。那我们在这一节课下课结束之前呢，我们要跟大家稍微用课本上的图能跟大家再很快的复习一下 animal cell 跟 plant cell 有什么不同。那我们通常在看这个图的时候，我想各位在高中课本也有类似的图。通常我们要强调的是动物细胞跟植物细胞有哪些地方是不同的，因为它相同的地方是蛮多的，比如说大家都有细胞核，大家都有内质网，大家都有这个 Golgi complex， 大家都有核糖体，大家都有 lysosome， 都有这个 lysosome 或者是不是 lysosome， 大家都有这个 mitochondria 等等这些很重要的胞器。但是呢，动物细胞跟植物细胞有一些地方是不同的，比如说动物细胞呢有 lysosome 作为这个 lysosome 作为这个分解一些不要的身体里面的一些废物的一些功能。但是呢，植物细胞是没有 lysosome， 但植物细胞有 central vacuole， 就是我刚刚讲的那个中央液泡。刚才影片当中这个中央液泡呢，里面有很多的这个酵素呢，可以作为分解作用。所以动物细胞有 lysosome， 植物细胞有 central vacuole， 但它们两个是彼此之间没有互相的这个重叠。那另外还有一个地方呢是很有趣的，就是动物细胞呢有 centrosome， 就是呢所谓的中心体，那里面呢是有成对的中心力 centriole。在植物细胞里面呢是没有植物啊，或者 yeast 这个酵母菌呢细胞呢是没有这个 centrosome 这样的结构。大家都知道 centrosome 呢是要形成这个纺锤丝，就是我们当作进行有丝分裂或减速分裂的时候，叫染色体分离的这个纺锤丝呢是一种 microtubule， 这种微管呢必须要从 centrosome 呢长出去。但是呢在植物细胞里面呢是没有 centrosome， 所以换句话说 centrosome 并不是唯一需要作为这个进行这个产生纺锤丝的唯一的工具。只是呢在动物细胞里面有一个很特殊的结构呢叫做centrosome， 它可以帮忙呢让 microtubule organize 在这个地方，所以它又称为 MTOC， 就是 microtubule organization center。 那这也是动物细胞有植物细胞没有的。那动物细胞有植物细胞没有的还有一个就是鞭毛跟纤毛，我们待会会谈到，就是动物细胞它有这种所谓的 motile 这种移动的能力，透过纤毛的摆动或是鞭毛的摆动。那植物细胞通常是没有纤毛跟鞭毛，所以植物细胞呢它也没有这样的一个结构。那相反的来说呢，植物细胞呢跟动物细胞最大不同当然就是它有叶绿体。那这个叶绿体是可以进行光合作用，我们会在第十章的时候呢会专门来讨论这个植物细胞的叶绿体它所进行的 photosynthesis 光合作用这么重要的一个化学反应过程呢是如何在叶绿体中进行。那当然这是动物细胞没有的。那另外就是 central vacuole， 就是当你看一个植物细胞的时候，如果你曾经看过植物的细胞切片，你就会发现说植物其中其实细胞里面有很大一块都是空的，就是这个 central vacuole 的位置。那这个呢是刚才讲说跟 lysosome 有类似的功能，它除了可以支撑细胞之外呢，里面呢有很多的 digestive enzyme 可以做一些分解的工作。那还有植物细胞呢与细胞之间呢是彼此互相连通的，它透过一种结构叫做 plasma desmata 这样的一个结构。 plasma desmata 呢是一个细胞与细胞之间的一个微通道，这个微通道可以让小分子呢从细胞与细胞之间连通。换句话说，植物细胞虽然有细胞壁，它们彼此之间呢还是连通的，透过的就是这个 plasma desmata。 动物细胞呢有的时候呢它会利用 gap junction或者是其他的方式做连接，但是呢植物细胞是每个细胞之间呢都有这个 plasma desmata， 所以它跟动物细胞呢也是不一样的。这三个地方呢是动物细胞植物细胞有但是动物细胞没有的这个结构。所以当我们在比较动物细胞跟植物细胞的时候呢，我们要看它的 similarity， 我们也要看它的 difference。 OK， 好，我们先上课上到这边。那下节课开始呢，我们就跟大家很快的复习一下细胞里面的胞器，然后就要进入到第八章的部分。